欢迎大家来到哈克哆瑞咪，赶快准备好，跟着默默、亮亮、点点、小蜜一起来跳舞喽！今天我们要跳的歌曲叫做《胎木族大眼睛》，准备好，一起开始喽！ 胎木族，大眼睛。看书，看书。刚刚教的客家话，大家有记住吗？那我们现在要再来跳一遍胎木族，大眼睛。准备好了？ 客家话，大家都要记住哦！哈克哆瑞咪，我们下次见，再见。